一早醒来，坐在房间看着太阳缓缓升起。吃完早餐，整理行李，离开加贺屋。今天我们要前往立山黑部，也是这次重点行程。到达立山车站，等待缆车。等缆车。是哦，要去哪里？立山。哦，好，慢慢等哈。我们搭乘第一个交通工具是立山登山铁道缆车，大家一窝蜂地挤上车，小小的车厢也被挤得水泄不通。缆车很努力地往上爬，只有7分钟的车程。当，好挤哦！缆车到达美女坪。Hello， 大家好，我是玲玲。Hello， 大家好，我是小鸡。今天我们全副武装来到黑部立山。我们刚刚搭缆车，现在到达了第一站美女坪，我们要去看雪碧，就跟着我们一起去玩耍吧，一起走吧。美女坪车站外耸立着2棵巨木美女山。美女坪位于海拔大约1000公尺的位置，是空中缆车与高原巴士换乘的地点。美女坪被选为日本全国森林域百选，四周有数不尽的深山野草，矗立着树龄超过1000年的巨大树木。拍个纪念照，我们就要上车喽。接着，我们排队搭乘高原巴士前往世堂。搭乘立山高原巴士，可以沿途观赏大自然的景色。车程大概50分钟，车上也可以播放介绍立山的影片。我现在还上上车喽！我看左手边这一棵树木，是整个这个立山最大的一根仙洞树的。大概是1000到1500年左右的树龄。巴士刻意停在称名瀑布，让我们欣赏拍照。来，你们现在看到左手边哦，慢慢看到的这个叫我们所谓的立山连峰哦，立山连峰是日本人的叫法。那另外它的另外一个称呼叫做阿尔卑斯山脉路线哦，因为他说这个雪在山上面的这种感觉很像这个欧洲国家的阿尔卑斯山。车子越往山上走，积雪越来越厚了，窗外风景变成了白色世界。立山雪之大谷每年4月中开山，可以坐在巴士上，从雪墙中穿梭而过，体验独一无二的乐趣。从巴士下来，我们徒步至雪之大谷，去欣赏壮观的雪碧。每年
连雪壁高度都不同，最高曾经高达20公尺。今年2023年最高只有13公尺。可见气候暖化有多么严重呀！会不会将来没有雪碧可以来玩了呢？雪墙上到处刻着恋人爱情记录。哦，呼唤 Romeo， 请看我。怎么就我一个大饼脸？这一点。我们兴奋地走着，一路上叽叽喳喳地吵个不停。叽叽喳喳还不够，还手舞足蹈跳个不停嘞。雪壁上贴着今年的行事历，预测雪墙高度。被冬雪封山的立山黑部阿尔卑斯山脉路线，在春天开山之时，会花费1个月的时间进行铲雪作业，在积雪深厚的雪地中开出一条道路，从而就形成了被称为大雪谷的这条巨大雪壁通道。从4月中到6月中，每年都会在大雪壁通道中专为游客开放500公尺的健行通路，供游客享受漫步大雪谷的乐趣。为了一睹这个世界上独一无二的巨大雪壁，每年都会有成千上万来自世界各地观光人潮慕名来访。除了雪壁之外，一旁积雪的平地，在这里可以欣赏雪山连峰美景。从小生长在亚热带台湾的我们，看到了雪都非常的激动兴奋，开心的蹦蹦跳跳。离开雪壁前，我们都要排队在雪之大谷的最高点拍照留念。最开心的用餐时间到喽！